典音乐在电影当中的角色？对啊，我觉得古典音乐对很多人来讲还是很陌生，然后他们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曲高和寡，一个有高门槛的。那时候念完博士1年级嘛，然后就决定回到台湾来，然后我就在想一件事，我就想说有什么方式或什么平台是可以让大家更亲近古典音乐，然后后来找到就是电影，譬如说我们现在看的每一个电影，它都有主题曲，对不对？然后这主题曲呢，譬如说随便讲一个《海上钢琴师》，它是一条很鲜明的主题曲，这个 melody。可是，在《海上钢琴师》的那个电影原声带，它分了28首完全不一样的变奏曲。可是这些变奏曲呢，你去听，它们都是源自于这个 melody。所以我觉得这个形式是不是就很像我们那个莫扎特他的主题与变奏？那可是我平常如果去跟大家讲说，这个是源自于莫扎特的主题与变奏，人家就觉得很硬。我如果开始讲贝多芬的那个什么曲式风格那台下已经睡着。所以我一定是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向去切。那大家都是视觉动物嘛，你去看电影的时候，你就会完全被那个故事吸引。也就是说，有时候你去看一个电影，其实你要的不是那个故事，而是谁跟你去看。然后你现在再去回忆那部配乐的时候，当时你是跟谁看，发生什么事情。就是有时候我听电影配乐，我真的会这样。我现在在听，譬如说，远离非洲，我就想到12岁的我，那个时候你看我的年纪已经不自觉的暴露。可就是说，你会发现每一个音乐都会有一个记忆，对不对？你觉得呢？应该是说，我觉得在古典音乐对电影配乐这个部分，我们可以就是很好玩，就是像你书中就有提到那个拉赫曼尼诺夫，我们都会觉得他是古典音乐家，但其实他是一个电影配乐大师。你会觉得怎么会这么神奇？他做的音乐基本上就是，基本上就像在演一部浪漫爱情电影。所以像我觉得蛮好玩，就是因为这个机会就跟Sherry认识，然后就来聊聊这本书。说我会转换成我是一个爱好音乐者，然后我就会想要从里面去认识你，因为你的笔触有时候会跟我们对话，然后你用的词其实很亲民。因为其实电影配乐我们觉得很简单，其实对一般大众也是难的因为它有一些元素，对譬如说它有电影，你要了解电影本身，然后你要了解这个电影的意涵，然后你还得了解这个音乐配乐的作曲家，还有他配乐的手法。所以其实我们觉得容易进入是一个感觉，但是真的要深度的进入，我觉得100%这本书，谢谢。当然我觉得出现的很好，因为在市面上我们没有一个就是一个钢琴家去写这样的书。因为我觉得有个好玩的就是电影它自己有故事嘛，所以我们先讲故事，然后用这个故事去引导大家，然后呢，大家就会自然的想起这些配乐。那可是配乐它本身自己又有个生命，比如说这个作曲家他在写配乐的时候遭遇到什么难题，像第三类接触很好玩，它是5个音符，可是这5个音符是 Steven Spielberg 就导演给他的难题，就他写了300多种组合 ，Steven Spielberg 还是不喜欢，然后不喜欢之后，最后他们就去问一个数学家说，到底5个音符有多少种可能？跟他们讲说要13万个，13多万个可能。所以那个你知道 John Williams 他就整个就是他就昏了，你知道吗？他就说那我这样没有办法写。所以后来他们就300多种选了一个，可是他真的选到那5个音符，就是的滴的的这5个音符，真的你就觉得说好像真的跟外星人用这样对话。而且其实这本书其实最大的，我们这本书有个 slogan 就是说，其实你不是在看电影，你应该是用听的，因为人是视觉动物。可是呢，你把眼睛拿掉之后，你会发现你其他的感知力其实是蛮弱的，蛮 weak 的。所以我们今天这本书其实是教大家怎么去听电影，而且你听得厉害，像我现在有一些学生，他们说老师有时候我看完那个电影，我都觉得自己有点职业病，就是会去分析这音乐好不好听。可是我觉得重点就是说，我们去听电影其实是打开你的五官听觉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你真的很厉害，因为你这里面它里面的含金量呢，就是连一个音乐家来讲都会觉得学到很多东西，所以我觉得是很棒的。其实我觉得音乐，你刚才讲到这，我觉得很棒一点，就是说，第一个我也想要反馈你刚才说的，就是我第一部听到让我感动流泪的电影是《教会》，你知道这部电影吗？Morricone 写的。我真的听到那几个音符，我现在连讲我都全身就会起鸡皮疙瘩。对，然后刚好3月17号台湾上映那一部配乐大师别妞，然后他那部片讲了好多这个大师他怎么从以前小号手，然后后来结果误打误撞走进了电影，然
然后走进影视，然后他用很新潮，当时很新潮的方式，譬如说他用口哨还有口琴去讲西部片，然后就是很好玩，然后他最后写到像海上钢琴师这种让人家很感动的音乐。你知道世界上最厉害的音乐就是你不管是哪个乐器，比如说你用管风琴去弹教会也会很感动，用大提琴拉也会很感动，然后教会如果用人声女生去唱也会很感动，用钢琴独奏也会很感动，所以我觉得他真的就是 genius。我觉得这部电影除了你讲音乐的本身之外，我觉得是这部电影的内容。对，然后刚好在那个情景下，他就真的拿出了那个 oboe。对，所以那一种震撼力会深植人心，就是音乐本身就在电影里面成为一个画面。我觉得其实就是好的 melody， 它可以用很多不同的形式去，然后你每一次演奏都会有不同的感动。三三个都可以了。对，两三个 Sherry 也讲一下，小鱼也讲一下这一个。所以我们可能对那个音乐是熟悉，但是我们对那个作曲家是比较没有那么熟悉的。然后我特别对那些就有兴趣，所以你里面有提到的波兰人。Preisner。对 Preisner。然后我觉得很棒，因为我对波兰很有情怀啊，然后我就去听了这样的，我就把他所有的配乐都听了一下，就是很有戏剧张力之外，也有一些空灵的感觉，在配乐的使用上，我觉得是非常有一种神秘感。然后我也更认识这个作曲家，所以我很喜欢，也谢谢你。所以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汉斯季默，对，因为他做了一个就是星际效应。星际效应其实是我最喜欢的电影之一。我觉得我喜欢他，是因为我觉得他的作品是有辨识度的。他是有一些作曲家，他可能很大量，或者是他可能会很单一，或者是作品量没这么多。可是我觉得汉斯季默他在每一个不同的阶段，3个阶段里面辨识度是高的，而且都是有渲染力的。像我觉得印象最深的，像早期的狮子王，他那个 Circle of Life 其实就是很感动这样。然后当然到后来的这个用极简主义的方式来表达这个一种外太空的这种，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所以他是我的第2名。所以第1名你没有看那个波兰人呢？你以前有听过他的音乐？比较少。现在看完之后，我看完这本书，自己心里的评分，用音乐来评分，对。然后再来就是汉斯季默嘛。我觉得我会给拉赫曼尼诺夫电影还是有一种渲染力跟浪漫的元素。我们讲到他那个电影《似曾相识》，如果我们光看那一段音乐，可能还不会这么感动。可是如果你知道他整个帕格尼尼的主题变奏的整个起承转合，你知道这一个变奏就是在整个乐曲的最中间，然后你知道这些背景，你再看到那个电影这个时候出来，你会突然间觉得你的心都打开，那个浪漫的情怀会被他牵引。所以我会喜欢拉赫曼尼诺夫，因为他自己是古典音乐家，但是他又是天生的配乐，他不用训练，他做出来的东西就像配乐。对，所以我觉得很神奇。而且他其实也真的写过电影配乐，他跟 Shostakovich 这2位古典音乐家都写过的。不过你刚才讲那个似曾相识，我觉得很好玩啊，因为我这本书出来之后，我只要去演讲，每个人都跟我说，我最喜欢的电影就是似曾相识，真的是每一个人，我至少碰过10个都这样跟我讲。所以我觉得这个电影应该在非常经典，对，非常的经典。然后当然 John Barry 这个作曲家，他把似曾相识写得很棒之外，可是我在我这本书还有我的频道也有提到，就是说他其实用拉赫曼尼诺夫那首帕格尼尼的主题变奏曲，他其实用那首曲来暗示这个感觉。我觉得最喜欢的就是 Morricone， 他真的是他可以把一个人生的那种历尽沧桑感，然后又让你觉得说哦，人生还是有希望，还是充满了温暖跟爱。他的音乐你真的可以听到这些东西。那第2个我喜欢的就是像比如说 John Barry 跟 John Williams，这2个我觉得就是同台第2。为什么？因为 John Williams 他本身是非常多产，然后可是 John Barry 呢，他是我小时候最爱的配乐家，因为我觉得他的音乐带有那种淡淡的英国文学，然后就是很绅士。那最后一个我想讲就是我近年最喜欢的就是那个亚历山大戴斯培，他是一个法国跟希腊混血儿，那他帮台湾写过台湾的李安导演写过《色戒》，可是我最喜欢是他早期的一个作品，其实那个作品在台湾没有名，叫做《面纱》。对，然后我听到就觉得说哇，这个男的真的是
它是好莱坞一股清流，因为你知道好莱坞的那种配乐，你听久了，其实有一个它的那种 trend，可是呢，它就是一个完全从欧洲来的，所以它非常的吸睛，它非常的 unique， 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哦，这个人他在好莱坞应该会走很久，后来果然就得了2个奥斯卡，所以我觉得我看人还蛮准的。来讲一下，就是印象最深刻的电影的 moment。有一部电影你没有写，因为它很新，就是《灌篮高手》。灌篮高手，你知道它的配乐就让我哭了。那你会很难想象一个这个动画，日本动画，那它在前面在描写那个工程的那个故事的时候，它是用极简的，然后很简单的音乐，然后用钢琴，只有一点点钢琴，然后就很安静，你就会掉泪，进入到他的回忆里。我再举一个例子，像我最近出了应该上个月出了一集叫做那个《战地情人》，然后讲波兰2战前最有名的那位 Spielman 钢琴家。可是这部片你会想说，一个3小时讲钢琴家的电影，照理说应该要很多音乐、很多钢琴，可其实没有。这整部片只有3首，然后这3首发生的点呢，都是在这个主角他在转换他的个性的时候，比如说他一开始出来，他弹那首肖邦的夜曲，其实是他还是一个很意气风发的钢琴家，然后那时候那天波兰电台被炸，然后才开始他们颠沛流离的生活，所以这第一个。可第二次完整的再出来的时候呢，他已经是快要死掉了，然后他碰到一个德国军官，那个军官其实可以一枪就把他杀了，可是那个德国军官竟然叫他弹琴，所以其实那一首肖邦的第1号叙事曲救了他一命，对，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关键的 moment， 因为如果没有这首曲子，搞不好他真的就一枪被杀了，因为德国军官可能也不知道他曾经是一个钢琴家。然后第3次再出来的时候呢，就是原来一开始那个夜曲，可是这一次他在弹的时候，在同样电台，就同样的椅子，同样的位置，可是他的心境也不一样，因为他全家还有他的整个族人都被杀了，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演的时候，他的那个整个，就我觉得看完这个电影真的好震撼。然后在最后还有一幕，就是已经那个字幕都上起来的时候，那时候他们选的那首音乐是那个肖邦的《华丽波兰舞曲》，那我就觉得说，哦，用这个曲子来做结尾最好，为什么？因为前面的曲子肖邦都是非常的阴暗，然后非常的 sad，然后因为你也知道肖邦那个年代，他其实本身就是饱受波兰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很多战火，对，所以我就觉得说，其实你从音乐中你可以听得出来，导演他这个基调虽然是讲一个人怎么颠沛流离，然后最后他还是战胜了邪恶，所以我觉得有时候用音乐，你可以让这个电影变得更伟大，是音乐跟生活的一部分。对，那要不要聊一下你之后的计划？我这次回台湾其实主要就是为这本书嘛，然后因为我真的是想要借由这本书来推动一个音乐教育，然后让大家可以用这本书来了解影视美学。这一本书会有3场，我觉得还蛮重要，然后也很欢迎所有的人来听，如果有时间的话。那第1场就是在3月18号，这一场我会用纯钢琴的方式去讲电影配乐，所以用钢琴说故事。那3月19号呢，我人会到高雄的卫武营成品，那在那边呢，我会用一个就是做讲座的方式去讲这本书。最后1场是4月1号在台中的圆道店的成品，那也是一样会跟台中的观众朋友们近距离的接触，所以非常欢迎大家来。最后一个小的一个感受就是电影配乐，其实让我这个音乐家或是演奏家有重新发现到一种单纯的这种样貌。可以送一下我的最新的专辑，一个管风琴疗愈的专辑，然后希望你会喜欢，也祝福你的新书一定要大卖哦。对，所以就是我们现在开始轻松的时候，然后就这真实版。那你老公有陪你回来吗？没有，大家都问这个问题。